刚才在这块做餐，突然一阵大风，这一阵大风刮的得有10多级，把各个小餐车都刮得乱晃的，太吓人了。看看这大风，看这袋子里边装的啥，都刮在大马路中间来了。刚才还风平浪静的呢，突然之间就起了这么大的风。刚才这一阵大风把我吓得手忙脚乱的，餐盒也刮倒了，锅盖也刮掉了，看这火全都刮灭了。风过去了，这火还得开开，把车顶上刮的全是灰，又通通都擦了一遍。看这大风有多大，把这椅子都给刮倒了，上边还搁着2件衣服都没压住。这一阵大风刮的，这气温瞬间就降下来了，站到这块都冻嘚瑟了。把坎肩先穿上吧，暖和暖和。幸亏每天出摊之前都得把这些衣服放在车上，防备它变天的时候冷了冻不着。这穿上了立马就暖和了，拿的是棉坎肩儿啊。这风又起来了，这一阵一阵的这大风，看这样要下雨啊。都说风在雨头嘛，看这风刮的，我这车就在这树下边，哎呀，这树杈子要刮掉下来的话，就把车砸着了。看这大风得有多少级？10多级的大风，这么大的风，马上雨就要下下来了。哎呀，现在是8点多，一会儿下雨，赶紧收摊往家跑吧。这要下起来大雨了，路上也没人了，就不在这待着了，回家早点休息。看看他们这边这凳子也刮倒了，东西有的也都刮到地下了。天气预报报今天有雨，也报有风，没成想瞬间刮这么大的风。对面他们来了，把大伞就支上了。刚才这一阵大风把大伞都给他们周开了，可能是把大伞都周坏了吧。看看他们在那块还整大伞呢，修理大伞。这一股风把大伞给撅坏了。修好了吗？看那样好像是没修好，这边还耷拉着呢。不怕下雨，就怕刮大风了。这一刮风下雨，打伞也打不住。这么大的风，这可咋整？马上还要下雨了，风还大，伞还支不上，现在处在两难之中。上这边看看吧，看看这大风刮的，路上还有没有人了？这东瞅瞅西看看，这一阵大风把人也都刮跑了。再待一会儿吧，要不下雨就再慢一会儿，下雨就往家跑。一会儿看看学生还有没有出来的。这风把这些小旗儿都给刮上边去了。听听这风这动静，刮得呼呼的，他还搁那块比了呢，他那小旗儿刮掉了，刮飞了。看看我这个小旗吧，看看我这旗都把上边卷起来了，还得给它抖了开，随风飘扬。幸亏呀，每个小餐车车上的货都多，这要是空车，刚才这一阵大风都得把车周翻了。没人的时候都在那块坐着，一阵大风人呼一下全起来了，都害怕了。还真有学生出来了，看看那块又出来这么多学生。行了，先不走了，在这块再卖一会儿吧。这就是为了生活，刮风下雨也不怕，能卖一份是一份啊。听听这风呼呼叫，把树叶子都刮一凳子了。哎呀，这一阵风刮的咋这么冷啊？这身上都打嘚瑟了，穿个棉坎肩儿还冷呢，赶紧的把大衣也找着穿上吧。
衣服拿的也多，冷了就往上穿。坐到这块儿，后边有靠背，前边用这皮衣服往上一围，哎，这还行，挺暖和的。带这个皮衣服，下雨也不怕浇，刮风也刮不透。盖上边，下边盖不着啊。现在还有点冻腿了，穿少了。明天再下雨，把棉裤穿上。这就是我们路边摊的艰苦生活，风里来雨里去，不怕苦不怕累的精神。哎，这就是为了生活而奋斗。140来年最热的一年，不是他们讲的，是这顶报的。对啊，这呗。暑假就不干了。暑假还干得了？暑假我就回东北了。啊，回东北避水呀？那，我可不在这找这个地，这地方可知道，我操！开空调还热，你到真正热时候，那空调就不好使了。对啊。你真正冷时候，空调就不好使了。他妈的，我你该气死了。冷还没接着什么进去。